是我的美女 Jessica， 她的狗狗 Chico， 嗨 Cooper， 嗨。我们今天去哪里呢？我们今天要去找我们另一位小仙女朋友，去18479庄玩一下。注意晚上。18479庄呢，是其实是Barossa第一个哦，商业葡萄园。然后它现在其实很大，它有六大集团，然后组合成的18479。那么代表的就是18479和亚达拉。然后今天我们去的这个地方就是主要的这个亚达拉。然后这个亚达拉，它呢，被就是这个集团被18479合并了，合在一起了，所以就能看到那个它的一会儿我们会看到那个酒瓶子上面它的后面的标志就是那个亚达拉的这个建筑。Barossa 在阿德的北边，所以开车是一个小时的行程。我们一会儿会先去到住宿的地方，然后把狗狗啊、行李啊先放好、安顿好，然后我们就可以去参观酒庄。我们一会儿见。到我们住的地方了，就是它的住宿和它的卖酒的品酒的是分开的。哇，好好看！你看你住的这个，真漂亮，好有特色哦。好漂亮，我的美女啊，好激动哟！我们住的太酷了，好期待！哇，好漂亮！哇 ，room tour 一下，哎，好，谢谢你。好棒哟！天哪，好奢侈，住这么一整套。谢谢你，我把鞋脱掉。哇，真棒，真棒，酷，酷。你住的是希腊？希腊，哦、oh, ，nice， I love 希腊。看一下哈，哇，好大，哎呦。Beautiful 呢，哇哇、嗯、我们去野餐呢。我们刚才从酒店然后开了一点点距离的车就到了这个羊驼农场，好漂亮。我们在这边野餐，一会儿有羊驼就会走过来。哇，好萌啊。谢谢。这边的人驼驼，是不是？谢谢。前面这个 gate， 18479的 gate， 然后这个 gate 呢，整个南澳只有三个，就是Barossa产区只有三个，就是为了政府为了奖励给做出重大贡献的酒庄，然后一个是奔富，一个是 Jacob Creek， 还有一个18479。哇，然后 Jacob Creek 就是18479的分支，太牛了。18479的酒厂，就是像那个压榨啊，那个就在哦，没有酒厂我就不知道。哇塞，有酒厂的酒庄都很牛。18479是自己种，然后自己酿造，然后自己灌装，哇，自己销售。哦哦，这是那个亚达拉那个闪闪发光。哇，好好看哦，看这个喷泉，每次来都会惊艳的。来要戴口罩。我要戴口罩，好的。好帅。VIP 品酒室。介绍了这个酒庄建造的发展史。嗯，哇，哇哇哇 ，My God， 哇塞，哦，一格一格，看这么多酒，满墙的酒。哦 ，OK。现在酒现在都不能喝了。哦 ，OK， 嗯。但这个就是很早以前，就亚达拉这个品牌所有的酒，你看有什么 Chablis 啊什么的这些，然后这边全部它的香槟。Oh my God， 哎。看 look， 嘿，我也有香槟。对，因为这个亚达拉在土著语里面闪闪发光意思，它有香槟的意思。Okay. 就是这个最早以前的老庄主，他是想要建造一个香槟帝国的。哦、oh. 这边都是波特酒。哦，波特酒我也很喜欢。哇塞，这个桶。然后你可以打开闻一下。哦，来，闻一下。哇，好香甜啊，喜欢。闻一下。是那个味道，这块是一块我喜欢这个，
就是一墙的酒，这个拱门的感觉，我真的。这个酒大概有10000瓶左右，然后现在呢，这些酒都不能喝了，哦，都变成醋，因为时间太久了。OK， 这太好看了吧！震惊！嘿，嘿，太好看了，就是另外一个空间。就像法国桶，它是24个月自然风干的，不经过任何的人工烘烤，所以它呢这个密度会比较小一点，然后它就腐，就它那个橡木味会浸入到酒的那个时间会久一些。然后像美国桶呢，它是烘干的、烤干的。所以它密度大，然后呢，这个酒放进去之后会有更浓的一些烧烤啊，先是那个波特酒。哇塞，这边拍婚纱照，嗯，很多人在这拍，嗯，会从那个角度拍，这颜色特别好看，一辈子都喝不完的酒。哟，这个太帅了，现在不能下了，嗯，哦，从这儿爬下去，嗯 ，Oh my god， 哇，漂亮，帅气。这个波特，整个看到里面的酒，啊，哦。到这儿呢是吧？对。哇塞，好多酒。哎，又一个密门。哇，因为赫尔曼先生就是他家的。德国人。那看出来他特别精致，特别认真。对对，现在也都封着的口，就是你刚刚看到那个最大的40吨。嗯。就是被列为这个就澳洲它的那个登记造册的那种叫 Treasure List。就等于你这个东西是在政府备案造册的，哇哦，这个是海德堡酒标机，就一个印刷酒标的，嗯，之前，但是就后来等于咱们一直保存着，后来海德堡想回来回购，嗯，咱没卖 ，OK， 这个降下来，这个酒瓶放这儿，塞子从这儿，手这么大，1947年来自于阿德莱德，哦，1947是那个什么什么，就是在真正建成对外开放，边的品酒，直到五点结束。一般的都是4点，这里是5点，就感觉特别爽。然后我们品酒的顺序呢是先品干白，嗯，然后再品红的，然后最后再品加小型的葡萄酒。嗯，对。然后这个第一款呢，我们是那个灰皮诺和那个沙拉内的一个混酿，嗯，它是 sparkling， 哦，嗯，然后它是 Edward Hill 的产区。然后第二款是这个我们的 foundation 的 shrub， 这是我们的新品种，okay. 啊，不是，就是新产品刚出来的， uh-huh. 嗯，然后是 Yanara 品牌旗下的，对，希腊。然后这个呢是1847品牌旗下的，是橡木桶88，嗯嗯，然后是那个 soft cap 是赤霞珠。为什么是白尾天？啊，因为它就是为了纪念以前在1847它有一个橡木桶架子，嗯，然后它是8横8纵，为了纪念这个，所以就起了一个叫 barrel 88，嗯。然后下面是我们的那个 Yanara 品牌的那个reserve， 是 GSM 的一个混酿，嗯。嗯，然后它这个这两个是同一级别的，然后这个是1847旗下的，嗯，然后 Petit Verdot 是一个小维多葡萄，这个品种会比较稀少一点，尤其是单一酿造的特别少，嗯，那它味道应该是那种，嗯，这个比较浓一些，嗯，然后这边四个都是属于加强型葡萄酒，嗯，然后这个是加强型赛美容，嗯，赛美容葡萄酿的，然后这个呢是我们的 Classical Tony。嗯，然后下一个就是40年的 Tony， 嗯，这个就是非常非常期待，对，非常非常期待，然后最后这个就是 Moscat， 就麝香葡萄的加强型葡萄酒，嗯，你看这几个 Moscat， 嗯。这个那个斯卡桶又同一种葡萄，对，那我们就开始喝吧。Baby, I just want to say no. Baby, I don't want to pay more, yeah.左边是他们的，多厉害，自己的。这边是美式的招待客人的地方，也是住宿的。啊，尤其它酿造就是压榨那个地方，它就是大，然后二楼还有各种实验室啊。太专业，想从你们采摘就过来。今天可以来一个一条龙。对，一条龙全线服务。哇哦！妈耶，酒窖的来，好好看呀！啊，伸进去手机给大家照一下，十人大趴呀，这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哎呦，好大哦！哇，很漂亮的，很讲究。看，还有这小阳台，哎呦，浪漫。一个都是套房。哎呦。好看，哎呦，好大的床，那设施都特别的齐全，什么洗头膏呀、护发素啊都不需要准备了，这是最好的。因为在国外的这个酒店很少有给你提供洗头膏啊、护发素啊、什么牙膏啊，就是你需要，你看这什么都有，最多把自己的牙刷带上，可能国外人和国内人还是不太一样。
比较私人化一些，所以自己的牙刷还是自己带。楼上哦，那不是主卧，都那么大，哇塞！是那种套，哇塞！我们来到了楼上，哎呀妈呀，别有洞天，看这小阳台，主卧来了，主卧一号，真好看。主卧二号，哇塞，好漂亮！看这风景，喜不喜欢？情话意。看，看我这个充电厉不厉害吧？哇，想的太周到了。右边这个就是老藤，这个都是140年的老藤。哦，所以这个藤就是用来做那个私人定制的吗？私人定制。哎呦，就我们那个欧，就是那个欧光，就是那个红蜡封的。哦，这边是28年，这边是47年。对，自己还可以把自己的这个想法印在你自己想要的瓶子上面。你说说这，哦，天哪，我想要，这边是值得拥有。28年的老藤，这边是1947年的老藤。哎呦，嗯，全部都是，都很老了。对，非常老。看多粗，我给你们抓一下，我的手只能抓到它的1/3不到，看，还有这么多，开始发芽了，还有这么多，还有这么多，那我们来到第二个大卡夫 house， 复古的 house， 有个鸟窝，啊，好可爱，都还有鸟回来住，哎呀，好好看，德式法式那种感觉，哦，你看这里有两间房，嗯，进门就有两间房，哦，哎，确实很复古。哇哦，哇，你看那个大箱子，好复古，哇，客厅外面的阳台，看一下，影音室，哦，哎呦，哎呦，这个很大，这应该是大主卧。你看，这大主卧就直接通向了刚才外面的这个阳台。哦，好大，好大啊，真好看！你看这个窗户真的是很好看，很像，就很欧洲风。去过教堂的大家都很懂。啊，小阁楼，哎呦，你看看这多好！妈呀，看这窗外的风景。夕阳洒来了，真好看。哎呦，太有感觉了，哇哦，看看这都是酒，我有妈呀，我有妈呀，我有妈呀，这都是酒。谢谢王总。好吧，希拉呢？我拆了。太棒了，简直了。这是2016年一个比较好的年份。嗯，这是烤羊肉串呢，正在穿。我们准备好烧烤了，好棒！哇哦，好棒！哇！哎，有 cream powder 的最后吧，烧烤的辣椒，长辣椒不？慢慢烤，烤硬点，不硬。好嘞，哎，这些是定制酒，哇！哦，天哪！然后这种小的是特酒，哦，天哪，自己可以来定制哦，大家都可以为自己特殊节日、纪念日什么都可以来的，哎呦，好棒！